汇丰合唱，烟柳垂空，天地清明。这里是太原市的汾河4期景区，人们纷纷来到了身边的这处大公园里，踏青赏景，感受春意，欣赏着锦绣太原的无限风光。汾河4期景区春光明媚，草木生发，看远处是青翠欲滴的山峦，瞧近处又可以欣赏雕梁画栋的亭台楼阁。潺潺汾河水漫过了浅滩，人们走进岸边，清水嬉戏，尽享大好春光。哎呀，变化太大了！以前这地方就是汾河滩嘛，挖沙，现在你看治了以后，有水，有绿树，周围的花草都种植起来，感觉不比江南差。亲近大自然，让孩子能够感受到大自然的这种气息，尤其是听到流水声的时候，心情特别的舒畅啊！孩子也玩得不亦乐乎，特别的开心。我觉得是那种放飞自我的愉快，又有花又有草，还可以放风筝，特别好玩。在汾河景区自行车道上，不时可以看到骑行的人们快乐穿行的身影。你骑自行车骑了有多少年了？2年。2年。喜欢骑吗？喜欢。骑的过程中，能看到风景，心情的特别舒畅。有时候就骑得慢一点，欣赏风景。春天了，花开，走的两边的心情特别好。在晋城丹河湿地公园里，桃花绚丽绽放，柳枝纷纷冒出嫩芽。湛蓝的天空下，成群的野鸭、鸬鹚在湖里嬉戏觅食，在水面上划出一道道涟漪。近年来，丹河湿地公园水清岸绿的生态环境，为鸟类提供了良好的栖息环境，也吸引了天鹅、中华秋沙鸭等珍稀鸟类大量到访。尤其令人惊喜的是，近期在湿地首次观测到3只雌性鸟中国宝中华秋沙鸭。这些珍稀的鸟类都是水质检验师，哪里环境好就会在哪里驻足停留。良好的水质、丰富的食物、安全的环境，各种珍稀鸟类也感觉到了生态的改善和这座城市的善意。下一步，我们将加快推动建立污染防治、生态保护、资源化循环利用有机结合的区域再生水循环利用体系，共同书写人与自然和谐共生的美好画卷。